话说小发刚刚升级成功，剧情立马给安排了英雄救美的片段。铁甲村铁牛豪打劫龙头村少年少女，至于打劫的东西呢，也和咱平时猜想的不一样，对方居然要打劫草药。18村早有规定，药山岭的草药是先到先得。铁甲村蛮不讲理，打算强抢，少年以1敌3，试图带着妹妹逃离。正所谓双拳难敌4手，何况对方是6手。少年很快败下阵来，眼瞅着只得交出草药。这时候我们男主小发登场了，他先是帮弱哲接好了手骨，安抚完小伙伴后，小发开始准备攻击。对方派出一名实力强劲的对手，小发使用4项弓的雀飞舞御敌，这倒让人十分意外，毕竟这是每一任龙头才能修炼的功法，小发这是内定了。刚开1级下品命轮的小发对战3名即将达到2品命轮的对手，能否获胜呢？留下你的想法，咱们评论区见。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儿。